到这个传说中的98P 了。啊，你好了吗？好了。变超大颗的，会不会爆掉？不会吧？哪有那么容易爆？超大汤圆。 像汤圆有味道吗？有。你看我就说，它有汤圆味，鲜肉味，好吃。早安，要来煮枣子。他已经喝完一轮咖啡了。哎，是你睡不着哎，不是我太晚起床哎，怎么这样讲话？现在也10点多了哎。那我9点多就起床啦。好啦，开始来做早餐。午餐。早午餐。看起来好可爱哦。炸开了。又是一个太爆炸的。这是英格兰堡。 手丢掉就好了，站不起来吧？你拍完了没？我们要放生大蜈蚣。有啊，我们有到呀，这次啊。 营区全部就是只有这2个洗手台，然后医药箱、吹风机都在这边，营主准备的很充足。洗手台，还有会发亮的水龙头，上面有挂钩可以使用。然后冰箱要记得哦，这里没有冷冻，只有冷藏。 洗手台后面这边就是卫浴设备，男生的小便都有2个，还有2间卫浴，它的厕所跟淋浴间是在一起的。然后营主有提供这个室内拖，进去的话要换室内拖，还有提供备品洗发精、沐浴乳哦。我来随堂测验一下，请问一下，右边这一张是什么区？ B A A 还 B？ A， 你是乱猜的吧？2选1。乱猜的。好啊，这都不做功课啊。啊，对吗？嗯，对。A 区的正对面就是 B 区，是我们这次搭的位置。那他们的中间呢？ 就是烽火台区，烽火台区是全营区唯一一个可以焚火的地方。没错，那我们这次有跟营主买这个龙眼木20公斤的龙眼木，而且营主很贴心，就是焚火工具也都不用带，旁边直接帮你准备一组，超赞的。晚上就可以准备在这边 Party time。对。B 区下来就是 C 区，那 C 区下来了，这边就3区 D、E、F 3站啊。绕一圈的意思。对。好，我们去看一下大家的帐篷。好，我们走下来，先经过的是
我们 F 家的路友居然在站板的另一边，这样也很不错。蛮可爱的。对啊。然后再下去。这边就是一区。哦，这个是刚做完 MBIT， 快要气死的一区的好朋友。再来这边 B 区。这是新的帐篷，海阔天空，很喜欢呢。蛮可爱的。对啊，本人搭起来非常的可爱，我们第一次看到本人。地帐旁边有一条小路，可以绕一圈走回去，比较接近厕所卫浴那个位置。如果是搭在地帐的朋友，嘿，千万不要憋尿，等你想上厕所的时候就来不及了。没错，等你跑上去的时候，你就会怀疑你的人生，你的膀胱就会想要跟你说再见。这也蛮陡的耶。没错。小路的这个位置很可爱耶，它可以看到全营区的每一个帐篷，有点像观景台的感觉。还有点水，烤饼、甩饼。甩你个头啦！烤饼，烤饼你自己甩。3、4。醒面10分钟。继续开始。计时开始。好，面团醒好啦。其实我也不知道有醒跟没醒差在哪里。那它有变大吗？看不太出来。烤饼是要有点椭圆形，是不是应该把它？这里的烤饼软的，很不松软的感觉。这个是有马铃薯吗？对啊，不要，不要。这个太有嚼劲了吧？哦，好，那是你自己的牙口有问题。那等下可以吃看看。好，咖喱好吃吗？好吃啊，但有虫。叫你不合群。你的线香起来啊！好啦，收完要回家喽。要回家了。